今天把上次拆的那个，洗衣机的教程，把这个轴承和密封圈都换了。换了以后，我们把它装回去。很重，看看，推一下。把那个滚筒往这边推一推，转一下是吧？往这边推一下，滚筒往这边推。滚筒啊？对，看看能推动吗？推不动呗。能推动，再推一点。到底呢？到底了？差不多了。蛮好装的，蛮清楚。对。现在我们把滚筒装上去，往里面装。够水果。我是洗过几下是吧？那边插进去了吗？这都是什么的？浮标、水、空气，它出水上来这个时候是气的，还气的是。空气，这是技术。那是技术。这个是空气，这个是进水。这个能上去对吧？是这意思？行，现在装了。
这要是螺丝，是不是？嗯。拿出来。试一下。哎，还有个抽的，是不是？洗毛水？插头了好像。怎么个？就中换，试一下，试完了就是边。想吃什么？要不就搞那个东西噻，搞那个节目杆那个手都就洗衣机总算组装起来了，我们试试机呀，把这个写上。冷水、热水，我们加到冷水这里了吧？这里给它接上。你这没水呀？那边拿过来了。或者把它拿移过来。
这边也给它。把电插上，电，speed， 试试看。我靠，这么紧的！挺好了。这个。这台洗衣机修好了，挺好。换了电机，换了这个轴承和密封圈，这就跟新的一样了。